苏拉台风的路警已经在昨天深夜解除，因此呢，恒春半岛风雨看来已经逐渐趋缓。而垦丁南湾现场，我们交给记者汪书红。 好的，主播，各位观众，目前我们所在的地方呢是垦丁的南湾沙滩。目前呢，从远方看过去，整个海浪呢还是一波一波的打过来，浪高大概是2米到3米左右。而由于呢，现在目前是刚满潮，逐渐要退潮的时间，因此呢，海浪是整个打到沙滩，甚至大一点的时候会直接打上岸。可以说，如果太靠近的话，是十分危险的。那由于呢，整个台风呢在昨天晚间11点半的时候已经解除了 陆上的台风警报，也就是说呢，苏拉台风的暴风圈已经远离了整个恒春半岛，也因此呢，在风势跟雨量上面呢，都是持续在减弱当中的。但是从晚间的时候，深夜一直到清晨，整个恒春地方的雨量呢是有下一下停下，下一下停下，是一阵子，也可以说呢，受到台风影响是逐渐在减弱当中。但是呢，因为海上台风警报还没有解除，因此呢，南湾还是处于整个沙滩封闭的状况。以上是来自垦丁新浪情形时间镜头交还。